多多呀，多多，你就拿着孩子去换火腿去吧。大家还记得那只用孩子换火腿的猫咪吗？它的瓜或许你也曾尝过。猫咪名叫多多。关于它的后续故事来了。多多是一只流浪猫，女子刚搬进小区就发现了它的独特之处。一只如此可爱的大橘却被人断了尾巴，女子心生怜悯，便经常投喂它。后来多多就在小区消失了。女子再次看到它时，发现她怀孕了。女子担心她把孩子生到外面不安全，就把多多接回了家。在女子的精心呵护下，几天后她也顺利地产下了2只小奶猫。多多是一位很负责任的母亲，每次带她出门溜达玩一会儿，她就知道立马回家带孩子，从不贪玩。直到有一天，猫咪迷惑的行为彻底打破了多多慈祥的母亲形象。她不顾女子的反对，叼着自己的孩子往超市跑去。无论女子如何劝说，她就是不听，非要叼着孩子去跟超市老板换火腿。不知道是不是小奶猫越来越大，总是喜欢喵喵叫着要奶喝。多多有点不耐烦了，他狠心叼着自己的孩子送给超市老板换火腿。问题是多多平时都是吃鸡腿的，他也不吃火腿啊。一路上女子多么想拦着他，奈何2条腿跑不过4条腿啊。好不容易叼着孩子来到了超市门口，却发现人家一大清早根本就没有开门。多多也不是那么好忽悠的，转身又来到了另一家超市，进去就对着老板喵喵叫个不停，找人家要火腿。看着超市老板熟悉的动作，就知道多多已经不是第一次了。也正如猜想那样，无论刮风下雨，多多都会一如既往的到超市要火腿尝吃。以前是他一个，现在心眼多了，知道拿自己的孩子换火腿了。一只小奶猫换了3根火腿肠。小奶猫得知妈妈要将自己送给别人换火腿时，也是喵喵叫个不停。可是火腿刚被多多吃完，他又拉着超市老板要回孩子。好家伙，这翻脸的速度比翻书都还快。即便是超市老板有800个心眼子，也玩不过聪明的多多。多多有一个优点，就是无论女子何时何地呼喊他的名字，他都会从老远的地方跑回来。或许多多也知道，是善良的女子给予了他最温暖的照顾，他才如此懂得感恩。看到一只如此可爱的流浪猫被人类断掉了尾巴，女子也是对多多非常溺爱，甚至有时候也允许他叼着孩子去跟超市老板换火腿。可小猫咪越长越大，多多还没走几步，它似乎就已经叼不动了，只能将小猫咪放在地上。多多爱玩就让它玩个够吧，走走停停，最终还是将小猫咪给叼到了超市，也再一次找到了它心心念念的火腿。小猫咪长大后，善良的女子还为小猫咪找了好心人领养。这次多多再也不能叼着她的孩子去换火腿了，